人際關係中反派思維之所以有效果，是因為它不是用道德去改變別人，而是通過生存壓力重新建立規則。想讓一個人改變行為，從來不看道理，而是看籌碼。比如對着一個花心的人說，請你以後不要再花心了；對着老闆說，請你以後對員工好一點。這些話不會有任何作用，因為他們不是聽不懂，也不是不知道，而是沒有理由去改變。尊重不是講出來的，是教出來的。之前我有一個群組，其中的一個人呢，時間觀念很弱，見面的時候經常遲到，甚至會臨時取消見面，然後參加別的邀約。他對所有的人都是這樣。有一次我在運動的時候呢，在群組聊天，然後他約我去他家坐坐，因為他家就在附近。但是當我到達的時候呢，他又說家裡突然來人了，要取消。我氣得說了2句狠話，他也道歉了，知道這麼處理不好。從那以後呢，就算我在他家附近做一些活動，也沒有再找過他。但是社交上沒有刻意的疏遠，因為我們畢竟在同一個群組裡面，只是行為上做了一個調整。這個行為就是我不會主動的去約你，或是去你的地方，但是如果你主動來找我，而且我也有時間的話，會見面，正常的社交。之後呢，再也沒出現過遲到或是臨時爽約的情況。這種情況在宏觀層面上也能反映出來。在 Uber 剛出現的時候，司機的服務質量參差不齊，導致用戶的滿意度下降。之後呢，平台引入了評分系統，然後司機的服務就開始明顯提升，變得更有禮貌，更少違規行為。因為低評分等於接單減少，等於收入下降，甚至會被平台處罰。所以不是某些司機突然變得有道德了，而是行為開始有代價，不想承擔代價，所以才會克制。人不是听道理改變的，是被代價改變的。如果你只是嘴上說請你尊重我，我不喜歡這樣的話，等於沒有任何後果。人的行為邏輯很簡單，有代價才會改變，沒有代價就會繼續。不要覺得只有小孩需要打罵，成年人更狠，只對代價負責。你怎麼對待自己，別人就會怎麼对待你。比如尊重，不能指望別人先理解你、尊重你。正確的順序是先設下底線，別人會根據你的底線調整對你的態度。這種調整呢，需要時間，期間可能會有一些矛盾，需要持續的彈開越界行為。過一段時間之後，對方才會適應你。通過你的行為，讓別人知道你不能被隨便的對待，別人才會改變自己的態度。所以別人怎麼對待你是你教出來的。這裡呢有一個重點，就是彈開的時候不要通過發脾氣來壓制對方，這種方式會很負面，很難跟別人建立健康的關係。要掌控情緒，不是說什麼事情都要忍，只要不被情緒帶着走，不失控就可以。不管在任何场景，只要能保持理性，做出對自己最有利的選擇。所以不用大喊大叫，不用生氣，能冷靜地做出行為才是最高級的反擊。離開比爭吵更有分量。當一個人一再突破你底線的時候呢，已經說明了你不重要，可以被替代。這個時候解釋和爭吵只會降低自己的位置。真正有效的方式只有一個，就是退出。但是不能賭他會不會反悔，也不能等他改变，要真的遠離，這是不可逆的。很多人呢在這邊會犯一個錯誤，就是幻想自己疏遠的話呢，對方會反悔，以後會改。這種想法非常的危險，如果被拆穿的話，會變得很廉價。而且離開這種事，做了一次還能做第二次嗎？次數多了，對方也會麻木。離開是理性判斷之後的結果，不是用來做關係拉扯的工具。但不是所有的人都有離開的能力，沒有籌碼的人連離開的資本都沒有。這不是態度問題，是能力問題。比如在職場上，如果過度的依賴一家公司，一旦出現問題的話，你連選擇的權利都不會有。好，那今天就到這邊，謝謝，再見。